扭一扭，睡吧。 挺开心的吗？遇到什么喜事儿了？今天确实是有件十分有趣的事情。哦，几个大男人喝酒喝出喜事儿啊？不会是有什么艳遇吧？我遇到寒暑敏小姐了，不过这并不是艳遇，她特意过来。难怪心虚如白云飘飘，心花如雨如纷飞呢。啊，冰帝，你又嘲笑我了。我说过，出事之前我是不会谈及儿女之情的。那凤哥，你想的可真周到。出事之前呢，先奠定一下感情基础，出事之后呢，就顺理成章的在一起。 看来冰帝对男女感情的事情很是了解嘛。那以后我如果遇到心仪之人，希望冰帝多多指教。峰哥，你还真是多情啊！韩小姐对你这么倾心，你还想着遇到其他心仪女子？你觉得我和韩淑敏小姐到男女感情的地步了吗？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她对你情有独钟，你对她顺其自然，怎么就谈不上男女之情了？你觉得我喜欢韩淑敏小姐？你觉得我喜欢她吗？你问我。 至于这么开心吗？嗯，蛮开心的。在聚会的时候，我为大家表演了一个节目，大家都觉得很精彩，所以我想表演给冰帝你看。小孩，小孩，你别馋。过了腊八就是年，腊八粥吃几餐？哩哩啦啦，23，23糖瓜粘，24扫房子。 25炸豆腐，26炖羊肉，27宰公鸡，28把面发，29蒸馒头，30晚上闹一宿，大年初一扭一扭，扭一扭，怎么样？开心点吗？还行吧。你天天不知道为什么不开心？你睡你的。 睡吧，你先睡。风城俊刚才一直带着笑意，原来是想把快乐带给我，想让我快乐开心。难不成姐姐被他看穿了？应该没有。那连色信呢？师兄，人如其名。 不过他挺关心我的，而且还处处维护我，别看他平时我行我素的，其实有时候看起来心事挺重的。心儿，菜都凉了，我叫人给你热一下去。我吃过了。那风城俊呢？他呢？这样看来。 和姐姐关系最好的，就是风城俊了吧？为你值得守望，攒动春暖，也要心安。若这几颗盼，愿等你知道，海枯石烂。 一缕牵肠，一生修圆满。就算命运多舛，你也是注定的彼岸。你值得守望。
残冬春暖，再多几个不算。若相守无言是半生，别甘于守望。今世唯一夙愿是你我一生修的圆满。就算命运多舛，千回百转，也不留憾。为你值得守望，残冬春暖，再多痛不算。天之涯，地之角，我们不离散。一生都与你相爱到天荒。哎，王师，免礼，免礼，免礼。我也很想知道，文斌拿我们的贡品换了多少钱。文斌，当着王师的面，你再说一遍，是不是你做的？如果说谎，便是大逆不道。我根本就不知道那灵芝粉长什么样。那你刚才为什么还要承认是自己所为呢？我是怕大家去我家里搜查，我母亲会担心，所以我才……文斌还是个孝子。嗯。王师，虽然人证物证都指向文斌，但此事疑点重重，希望王师明鉴。从学堂出来后，文斌一直和我们在一起，他没时间去卖灵芝粉。你们谁能保证文斌就没有帮手跟他配合呢？如果说文斌有帮手，那个帮手一定是我。成俊，不要意气用事。峰哥，你怎么能……斌弟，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。如果你是那个盗贼，那我也不是什么善类。封成俊这么说了，那就也算我一个。那也算我一个。学长以为如何呀？学生认为应该将此事交给府衙处置最为妥当。嗯，不妥当，不妥当。此事若交由府衙查办，国人就会知道唐生中出了一个窃贼，或者说云上诬陷了一个唐生为窃贼，到时候云上就会遭受国人耻笑。所以说此事不宜声张，还需要你们自己去查明真相。遵命。遵命。韩胜志，到。你所列举的人证物证还不足以证明文斌就是窃贼，我明日会向刺史举荐，封你为监察。你去寻找更有力、更直接的证据，让文斌心服口服。学生遵命。我不会偏袒。我也给你们四个人一个机会，你们自己也去找线索来自证清白。遵命。两天以后就是云上开课之日，记住了，你们只有两天。如果到时候找不出证据，洗脱文斌的嫌疑，我就会将文斌逐出学堂，而你们三个也会以包庇罪论处。当然，如果你们查出了是谁设计陷害，我一样会对他严惩不贷。斌弟为何这样看着我？峰哥穿上这官服还真是英俊潇洒，玉树临风啊。你干嘛这样看着我？和斌弟比起来竟逊色了很多。嗯，那是自然。斌弟真是一点都不谦虚。娶了去吧，他俩肯定早就到了。师兄，崔庆兄，虽然我们做监察御史只是暂时的，但是还是要有所规范。你这样很不合体统吧？嗯。
你小子可管不了我，我们现在是平级，一层一层的裹得像个粽子，真不明白为什么有人要这么穿。行了行了，说正事儿，你有查到什么线索吗？我今天一大早就和雨乐轩去南街探查过了，南街所有的医馆药铺我们都查了个遍，并没有人买卖灵芝粉。比起乐轩兄，泽信兄倒是看着顺眼多了。哎，你们三个死脑筋懂什么呀？你们仨穿成这样，我问你，这查案能查到什么？我穿成这样是伪装好不好？便衣监察懂不懂？也是啊，想不到风大人也有犯错误的时候。那这位便衣监察，你查到什么了？嗯，学堂的灵芝粉。你从哪儿弄来的？买的。街尾那里有一个小巷，那里会卖一些见不得光的东西，人们把这种地方称之为黑市。编弟，编弟，你好不容易走到今天，真的要放弃吗？我明天就去跟王石承认，灵芝粉是我偷的。编弟，哎，如果阿木认罪入狱的话，那三个小孩怎么办？你这么做跟杀人凶手有什么区别？那三个小孩我自会想办法安置。我们现在不只是要洗清文斌的罪责，更重要的是要找到灵芝粉。我们作为云国未来的官员，必须要知道法不容情。阿木犯了罪，他就应该受到惩罚。云国还有很多像阿木这样的人，需要我们去帮助。我不能眼睁睁看着滨地去毁掉自己的前途，这是云国所有人的损失。你知道云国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样吗？就是你们这些人一手造成的。你口口声声地说要改变云国百姓的生活状况，却不想想如何改变自己。你根本就不懂失去母亲的孩子到底有多痛苦。我告诉你，同情心可以救一个人，救不了所有人。是你不明白。你这家伙真是没有人性。行了，你们都太冲动了。泽信，我问你，要么阿木去承认罪行，要么文斌被逐出学堂，你怎么选？说实话。我明天去找王石自首，这样既不用为那三个小家伙担心，也不用为师弟的前途担忧。我的前途怕牺牲，难道师兄的就不怕了吗？行了，你们也别争吵了，谢谢你们为我着想。师兄，也谢谢你这么维护我，但是我并不想这件事情牵连到你们。这事我真心想这么做，也必须这么做，希望你们可以理解我。身为云国未来的官员，为了自己的仕途去伤害一家无辜的百姓，我做不到。斌弟，你真要这么做吗？你仔细想了吗？好，既然你决定了，我怎么说也没用了。人家真心诚意的给你做了一桌子菜，菜都吃完了还给人家甩脸色。这又不是你做的，也不是我独享你的诚意，这次不算。你该不会是吃醋了吧？吃醋？风哥，你也太小气了。大不了找到灵芝粉之后，我单独给你做一桌，怎么样？这还差不多。阿木说他把药卖给了一个叫苗祥东的人，我打听过了，此人在禾苗镇的后山有一个仓库，趁着年景不好囤积了大量物资哄抬物价，找到他就一定能找到灵芝粉。我和风成俊去找雨林卫帮忙，你和文斌先去仓库那儿盯着。
刚才还在这儿呢，怎么就没影了？哎，那边，还想往哪儿跑？出人命了！是啊，快走，走！雷叔叔，这里没有我们要找的东西。那你们说该如何是好呢？乐玄兄，我们先把这些货物做一下登记。苗向东，如果你是正经买卖人，就交代清楚这些货物的来源。师弟，师弟，你不要误会啊，我刚才是想给你做吹气疗法，幸亏你醒得及时，不然两个大男人真是尴尬。那我醒得还真挺及时啊。哼，你小子真是吓死我了。师兄又救了我一命，大恩不言谢。行了，赶紧找个地方换身衣服吧。那些打手呢？都被我干趴下了。师兄威武。哎，这哪来两个落汤鸡啊？这是怎么了？刚才文斌溺水了，差点就……没事没事，太冷了，快去给我们拿两件衣服来啊！溺水，你没事吧？就呛了两口水，没事的。在仓库找到几件旧衣服，你们先换上吧。师弟，外面冷，你去那边找一个小屋换一下。去吧。嗯。干什么？帮忙。换衣服有什么可帮的？别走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你看着我干什么？你怕看啊？心里有鬼吧？真是欠揍。你不是有话要跟我说吗？我忘了。文斌公子，再见，你们喝点姜汤，暖暖身子。哎，我喝。多谢雷大人相助。啊，雷叔叔，那我们就先告辞了，您多保重。嗯。想什么呢？闷闷不乐的。我今天溺水失去知觉以后，我仿佛看见你们了。我当时特别害怕，就这么离开人世，让我娘、我姐姐、大家，还有风哥你伤心。所以以后要小心一点。
如果我今天要是死了，你会怎么办？别说这么晦气的话。我是说如果。你这个提问，我不想回答。你要回答。我拒绝回答。如果冰帝发生了不幸的事情，我一定会用我的一生来照顾冰帝的母亲和冰帝的姐姐。你说你要终身照顾我姐姐？那你要娶她吗？你怎么能理解成？你怎么能这么理解我的话？那不然怎么理解啊？再怎么解释也无济于事了。既然冰帝说要我娶你姐姐，那我就娶了。开玩笑的，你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睡觉吧。怎么了？什么表情？没事吧你？没事啊。好奇怪啊。不奇怪。真没事？真没事。干什么？走走走走走，搜仔细了。你们几个过来，快进去。出来。边爹，你刚才好凶啊。别出来了。我不是不想出去，是我脚麻了，动不了。那头先出来。慢点。大人，大人，大人。人呢？没找着。整个后院一个人也没有？只有一个歌姬在仓库里换衣服。歌姬？看看。大人，那个歌姬看起来不太正经。混账，歌姬有正经的吗？是。正是我们要找的林之坟。大人，就是前面这个屋子。怎么办？你先藏起来，不能让他们看到你这副打扮。我有办法。哦。峰哥，哎，师兄跟乐轩君他们，哎，你跑什么呀？啊，
没事，那个，我们证据已经到手了，顾大超不敢把他们两个怎么样。太好了。怎么了？你嘴受伤了？不是我，是你。我没受伤。胭脂。是吗？还有吗？还有一点。哪儿呢？你们在偷吃东西吗？不是，他嘴上有胭脂。胭脂啊？这有什么可大惊小怪的？哎，顾大超没把你俩怎么样吧？哼，那些不知死活的家伙一听说我们掌握了证据，吓得魂儿都没了，恨不得马上把我们赶走。哎，傻站着干什么？我可要进去喝杯热茶了。走吧。走啊。隔兮一日不见如三月兮，彼采萧兮一日不见如三秋兮，彼采艾兮一日不见如三岁兮。此诗作何解析啊？采隔呢，是一首思念情人的小诗，采隔为织布，采萧为祭祀，采艾为织璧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我放下这个书。那你帮我拿一下那本书。哦哦哦，哪一本？嗯，这个。嗯。就交代什么？我师兄乐轩君，我们都看出来了，问题很严重，你逃不了了，赶紧的说。笑什么呀？说。其实是我的问题。那天我看到你扮成歌姬的样子，在我的脑子里你变成女人的样子挥之不去，是我的问题，我一定会解决的。原来是这样啊。哎呀，真是让人苦恼。我吓到你了？对。为什么？太漂亮了。是吗？对不起，我不应该说一个男子漂亮。知道就好，我可是个男子。我现在说出来舒服多了。不过，毕竟你放心，我是绝对不会喜欢你的。瞎说什么？你之前是不是说过？你有一个孪生姐姐。对啊，和你长得一模一样。你想什么呢？撮合我和你姐姐吧。什么？好。
好你个登徒子，就知道你没安好心。哎，我姐她一个未出阁的小姑娘，在你这儿成了治病的药引子了。编辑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觉得……算了，是我的问题，当我没说。大名鼎鼎的封城俊也会说话不算话。那你要我怎么样啊？你看，你说话结巴，你就是心虚。你这个道貌岸然的家伙，我看错你了。太丢人了。我问清楚了，他最近病了。真是有趣。哎，他怎么病的？他一直都有病，就是隐藏的好。患了什么病得治啊？别治了，无药可救，幻想症。这几个人我查过了，都是大贪官。张北的事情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了最好，就没必要遮遮掩掩的了。家父不是那种人，这中间一定有人陷害。从朝堂到民间，谁不知道封刺史是个好官？真是好笑，贪官会把贪字写脸上吗？贪得越多的人，藏得越深。行了行了，斌弟，你也这么觉得吗？峰哥，你的心情我能够理解，可是你的身份，可能就决定了你没有办法客观地看待这件事情，所以，这也是我隐瞒你的原因。你说我不客观，那你们客观吗？只凭一个假账本就认定我父亲是贪官？你是在为你父亲开罪吗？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行了，你别吵了，我肯定会查清楚的。平弟，你也不相信我吗？